是一个人太久了，总觉得时间在翻倍的过，我不知道自己在找什么，只觉得丢了很多。星星还是那颗星星，但被霾遮住了光明。我怀念狗屁不通的光阴，最初的节奏你听。我有多想回到老家和你爸，再绕着那些光腚伙计去坑里逮青蛙，给俺爷爷卷袋烟，也听俺奶奶拉拉呱。他们这一代人没有文化，但是很伟大。我想不起来那台黑白电视演的啥，也想不起来鞠萍姐姐当年说的话。我找不到我挑房子地里那片瓦，谁知道我的弹酒和票价都放哪里了？一个沙坑一个秋千，俺就能玩上一天。饿了爬到树上摘点槐花吃点榆钱，马泡有多香，上身有多甜，溜溜蹦蹦加戏台，再抓把黑甜甜。谁捅了马蜂窝，谁被这里疙瘩多，谁晚上尿了床，白天就得少玩火。谁骑着大辆自行车扎过没结多，谁的作业最多，谁就捞不到一起唱儿歌。机器灵看菜刀，恁那边里紧按跳，跳谁吧跳，跳的那个人已经回家了。机器灵看菜刀，恁那边里紧按跳，跳谁吧跳，跳的那个人已经回家了。像俺姐姐分给我的那块糖疙瘩，我很后悔当年为啥老是欺负她。现在我有了小外甥，还在欺负她。我说老姐啊老姐，你真的辛苦了。每天放学俺爸爸都会骑车接我回家，他说谁吃饭吃的多，他就给谁买贴画。偶尔老师也会叫他去学校谈谈话，他回来打了我一巴掌，他自己也哭了。俺妈妈给我打的毛衣总是有点大，直到长大以后我才明白那是因为啥。她的委屈都在心里，从不善于表达，但是我知道她最牵挂的就是俺姐弟俩。其实我很想看俺爸爸妈妈再吵一次架，但是90年的全家福往后不再有了。爸爸妈妈姐姐你们都还好吗？我很想你们，更想回咱以前的那个家。机器灵看菜刀，恁那边里紧按跳，跳谁吧跳，跳的那个人回不去家了。机器灵看菜刀，恁那边里紧按跳，跳谁吧跳，跳的那个人回不去家了。多想和俺老表在一起逃节课，去蒙山商场打游戏机，一直打到饿。抽的第一口烟应该是2毛钱的飞鸽，喝的第一口酒是不是兰陵我不记得。我踩在张家斌的肩膀爬过几次墙头，和赵顺去工地上偷过几个卡扣，在体育场拜把子磕过几个响头，看看以前的合影造型二列全是非主流。在路边听我和君瑶唱歌的人成群结队儿，他们说俺俩玩音乐，其实俺俩是为了露味儿。有人看俺不分儿，是为了争小闺女儿。想想那些屁事儿，哎呦，真是味儿。能弥补失去的童年，也莫过于咱们的初恋。那时候什么都不图，只是一味的想和她见面。看着她的照片，感觉每天都是晴天。那些上课传过的字条，现在只能在心里默念。